晚上好，请闭上眼，让呼吸随着窗外的夜色慢慢放缓。现在，你将化身为8岁的小勇，回到20世纪80年代末，那个飘着雪的北方冬夜，跟着他走进那间飘着酱油香、糖果甜和煤烟暖的供销社。雪沫子像碎银似的飘在黑沉沉的天幕下，远处的村庄浸在寂静里，只有街角一处青砖平房的窗户露出昏黄的灯光，像枚温热的月亮。若喜欢这份宁静，不妨点个红心。每晚一个睡前故事，一段历史旅程，我们不见不散。第1章：雪夜赴港，暖光引归途。晚饭的最后一口玉米糊糊刚咽下去，窗外的天就彻底黑透了，雪沫子飘得更密了，像老天爷撒下的碎盐，落在窗玻璃上，发出细碎的簌簌声，很快就积了一层薄薄的白。炕头上的日历撕到了1988年腊月14。妈妈秀兰收拾碗筷时念叨：“冬至刚过，离春节就剩16天了，街上该慢慢热闹起来了。来，把棉猴穿上，别冻着。”妈妈秀兰拿起搭在炕沿上的蓝色卡其布棉猴，帮你套在身上。这棉猴你穿了2年，袖口磨出了毛边，里面那件红毛衣是妈妈亲手织的，针脚密实，带着她身上淡淡的肥皂香。她又把你的红毛线手套找出来，指尖有点松了，她怕你弄丢，用一根红绳子把2只手套串起来，挂在你的脖子上。最后，她拿起那顶洗得发白的雷锋帽，扣在你的头上，把帽檐往下拉了拉，遮住你的耳朵。路上抓紧你爸的衣服，别乱动。今儿零下12度，风里裹着冰碴子，刮脸疼。知道了，妈。你使劲点头。帽檐下的视线有点窄，却能看到妈妈眼角的笑纹。爸爸赵建国已经推着那辆半旧的28大杠自行车站在门口了，车把上挂着一个军绿色的帆布包，里面装着他的算盘和账本。他在供销社干了18年，这2样东西天天不离身。走了，小勇。他的声音带着点刚吃完饭的暖意。腰间棕色皮带上挂着串钥匙，其中那把供销社的大铜锁磨得发亮。你熟练地爬上自行车前杠的小坐板，屁股搁在硬邦邦的铁板上，有点疼，却不碍事。爸爸用胳膊肘轻轻护着你，脚下一使劲，自行车就动了起来。刚出家门，北风就像小刀子似的刮了过来，刮在脸上，又冷又疼。你赶紧把脸埋进棉猴的领子里，只露出一双眼睛。咱赵家庄镇不足1000口人，一条主街贯穿东西，青石板路被岁月磨得发亮，雪落其上，一半融化成水，一半积成薄霜。街道2旁的房子都黑着灯，只有几家窗户里透出微弱的光，像瞌睡人的眼睛。屋顶上积着一层薄雪，在月光下泛着清冷的光。镇上静悄悄的，只有自行车链条转动的嘎吱嘎吱声，还有雪花落在你棉猴上的簌簌声。偶尔能听到远处传来几声狗吠，很快又归于寂静。走了大概5分钟，远处街角就出现了一团昏黄的光，那光是从供销社的窗户里透出来的，透过结着薄冰花的玻璃，在雪地上投下一片模糊的光晕，像黑夜里的一个暖炉，又像妈妈熬粥时掀开锅盖的热气，一下子就把你的心烘得暖暖的。爸，你看，供销社的灯亮着。你指着那团光，兴奋地喊。爸爸笑了笑，是陈会计在对账呢。等咱们到了，他就该回去了。自行车慢慢靠近供销社，门口那2个新挂的红灯笼越来越清晰，灯笼上的红绸子被风吹得轻轻晃动，在雪夜里添了点喜庆的意思。这供销社
在主街东头，是全镇唯一的百货中心。青砖平房，红瓦顶，檐下钉着块磨掉漆的木牌，上面为人民服务5个红漆字依稀可见，是咱镇上最热闹也最暖和的地方。爸爸把自行车停在门口的屋檐下，拿起钥匙串，找出那把大铜锁，插进沉重的木门锁孔里，咔嗒一声，锁开了。他推开木门，吱呀一声，一股熟悉的、复杂又温暖的味道立刻涌了过来，把你包围住。这味道真奇怪，却又让人安心，有副食区酱油和醋的醇厚香气，带着点咸，又带着点酸。有妈妈管的布匹区飘来的棉麻清香，软软的，像刚晒过的被子。有糖果区的甜腻味儿，是大白兔奶糖和水果硬糖混在一起的甜，勾得你直咽口水。还有屋角煤球炉子散发的温热气息，带着点烟火气，暖烘烘的。这几种味道缠在一起，就是供销社独有的味道，是你从小到大最熟悉的味道。建国来了，屋里传来陈会计的声音。你抬头一看，陈会计正坐在八仙桌旁，面前摊着厚厚的账本，手里拿着算盘。他是供销社的会计，50岁年纪，戴一副金丝边眼镜，穿一件灰色呢子大衣，说话慢条斯理，每天下午都来对账，连1分钱的差错都要找出来。陈叔，您还没走呢。爸爸一边拉开头顶的白炽灯，一边问。15瓦的灯泡嗡地响了一声，亮了起来。灯光不算亮堂，却把整个供销社照得暖融融的，连墙角的影子都变得柔和了。室内是厚重的实木柜台，分了糖果区、文具区、布匹区好几块。柜台后立着斑驳的木质货架，屋角砌着煤球炉子，烟囱穿出屋顶，冒着淡淡的白烟。快了，快了，最后一笔账对完就走。陈会计推了推眼镜看向你，小勇又跟来值班了。你点点头，没说话，径直跑到文具区的柜台前，趴在玻璃上往里看。柜台里摆着各种各样的文具，带香味的橡皮，有草莓味、橘子味的。你最喜欢草莓味的，每次都要凑过去闻好久。印着孙悟空3打白骨精的笔记本，封面颜色鲜艳，你做梦都想要一本。还有铅笔、钢笔、尺子，摆得整整齐齐的。陈会计很快就对完了账，把账本和算盘放进黑色公文包，站起身。建国，你先走了，晚上值班注意点。好嘞，陈叔慢走，路上滑。爸爸送他到门口，看着他的身影消失在雪夜里，才把木门关上。现在供销社里就剩下你和爸爸了。爸爸走到柜台后面坐下，从帆布包里拿出他的算盘和账本。算盘是木质的，用了好多年，表面被磨得油光锃亮，边缘有点掉漆。他手指因常年搬货拨算盘，指关节粗大，虎口处还有层薄茧，指尖在珠子上轻轻一拨，噼里啪啦的声音就响了起来。这声音清脆又有规律，像春雨落在房顶上，又像妈妈纳鞋底时针线穿过布料的哧啦声，听着就让人安心，是你写作业时最好的背景音乐。爸，你记不记得谁家爱吃啥糖啊？你随口问。爸爸头也不抬，咋不记得？东头张奶奶家小宝爱吃橘子硬糖，西头李大海就爱喝散装白酒，你王大爷每天都得来买份人民日报，这些都错不了。你搬来一张小板凳，坐在八仙桌前，摊开你的算术本和铅笔盒。铅笔盒是铁皮的，印着变形金刚，是去年爸爸给你买的生日礼物，边角已经有点生锈了。你拿出铅笔，开始写老师布置的算术题。铅笔尖划过田字格，发出沙沙的轻响，和爸爸的算盘声、屋角水壶的嗡嗡声混在一起，
特别好听。屋角的煤球炉子烧得正旺，橘红色的火苗从炉口舔出来，映得周围的墙壁暖暖的。炉子上的水壶已经冒起了丝丝白气，壶盖被热气顶得轻轻晃动，发出嗡嗡的声响，好像在跟算盘声唱和。你把手伸到炉子旁边，暖乎乎的热气裹住你的手，刚才被冻得发麻的手指很快就恢复了知觉。就在这时，门口传来咚咚咚的敲门声，不急促，还带着点犹豫，像是怕打扰到你们。爸爸立刻放下算盘，披上搭在椅背上的棉袄，站起身，来了来了。你也跟着站起来，跑到门口看热闹。爸爸拉开门，一股冷空气涌了进来，带着血的味道。门口站着的是张奶奶，她裹着厚厚的灰色大金棉袄，头上围着一条蓝色的头巾，把脸遮得严严实实，手里抱着她的小孙子小宝。小宝闭着眼睛，小脸红扑扑的，嘴里哼哼唧唧的，听着就不舒服。建国，可算找到你了。张奶奶的声音带着点着急，还有点沙哑。小宝半夜突然烧起来了，小脸烫得吓人。你想给孩子买罐水果罐头，听说甜的能开胃，孩子能多吃点东西。他一边说，一边把小宝往怀里紧了紧。张婶，快进屋，外面冷。爸爸赶紧往旁边让了让，把张奶奶让进来，又朝后院喊：秀兰，你出来一下，张婶来了。小宝发烧了。妈妈很快从后院的宿舍走了出来，手里端着一杯热气腾腾的白开水。她把杯子递到张奶奶手里：张婶，先喝口热水暖暖身子，别冻着了。然后伸手摸了摸小宝的额头，眉头皱了起来。哎呀，是挺烫的，这孩子怕是冻着了。爸爸已经走到糖果副食区的柜台前，打开玻璃柜门，从里面拿出一罐橘子罐头。这罐头是玻璃瓶装的，上面印着“橘子罐头”4个红色的大字，还有一个大大的橘子图案，看着就好吃。爸爸又从抽屉里找出一把开罐器，递到张奶奶手里：婶子，这罐头你回去给孩子凉一凉再吃，别太凉了，刺激肠胃。要是吃完还不退烧，明早赶紧送镇卫生院，别耽误了。张奶奶接过罐头和开罐器，连忙从兜里掏出钱，是几张皱巴巴的脚票和分票。她把钱递到爸爸面前：建国，给你钱，多少钱？爸爸却把她的手推了回去：婶子，钱不急，先给孩子治病要紧，等小宝好了再说。这怎么行呢？该多少钱就是多少钱。张奶奶坚持要给钱。张婶，您就别跟您客气了。爸爸笑着说：您家小宝生病，您心里本来就着急，你怎么能要您的钱呢？再说了，咱们都是邻居，互相帮忙是应该的。张奶奶看着爸爸，眼睛有点红。她抹了抹眼角，哽咽着说：建国，秀兰，你们真是好人啊！你这老太婆带着孩子，多亏了你们照顾。妈妈走过去，轻轻拍了拍张奶奶的肩膀：张婶，您别这么说，远亲不如近邻，互相帮衬是应该的。快回去吧，照顾好小宝。张奶奶点点头，抱着小宝，手里拿着罐头和开罐器，慢慢走了出去。爸爸一直把她送到门口，叮嘱道：婶子，路上慢点儿。雪花，哎，知道了，谢谢你，建国。张奶奶的身影消失在雪夜里，爸爸才关上木门，把冷空气挡在外面。供销社里又恢复了安静。刚才进来的冷空气很快就被煤球炉子的热气融化了。你回到八仙桌前坐下，看着爸爸的背影，觉得他特别厉害。他不像电视里的英雄那样威风凛凛，却能用自己的方式帮助别人，让人心安。这时，妈妈从后院走了进来，手里拿着个针线笸箩。
她常年系着深蓝色灯芯绒围裙，围裙兜里总装着针线和小剪刀，是供销社布匹区的售货员。嫁给爸爸后就来帮忙，一干就是15年，全镇不少媳妇儿都来向她请教针线活。张婶家小宝这样的情况，明早你得抽空去看看，顺便把你织到一半的小袜子带去。孩子生病得穿暖和点。妈妈一边整理针线，一边跟爸爸说。爸爸回到柜台后面，拿起算盘，又开始噼里啪啦的对账。你低下头，继续写你的算术题。刚写了2道题，门口又传来了敲门声。这次的敲门声很急促，还带着点力气，咚咚咚的，震得木门都有点晃。来了！爸爸放下算盘，又站起来。这次开门进来的是李大海叔叔，他30出头，身高1.8米，浓眉大眼，皮肤黝黑，穿一件洗得发白的蓝色工装，袖口总是卷着，露出结实的胳膊。一进门就搓着手，哈着白气。赵师傅，可算赶上你这儿没关门，给你打半斤散装白酒。下夜班冻得慌，喝点酒暖暖身子。他说话嗓门大，像打雷似的，却热心肠。供销社进新货时，总会主动过来帮忙搬重东西，从不求回报。大海啊，刚下夜班，快进屋暖和暖和。爸爸笑着说，外面雪下得这么大，路上不好走吧？可不是嘛，路上滑得很，你都摔了一跤，幸好没摔疼。李大海叔叔走到柜台前，拿起桌上的搪瓷杯，倒了一杯热水，一饮而尽。舒服多了。爸爸从柜台下面拿出一个空的玻璃酒瓶，又拿出一个漏斗，插进瓶口，然后打开旁边的酒坛盖子。一股浓烈的白酒香味立刻飘了过来，有点呛人，却又带着点粮食的香气。爸爸拿起酒提子，伸进酒坛里舀了半斤白酒，慢慢倒进漏斗里。酒液划过漏斗，发出咕嘟咕嘟的声音，特别好听。这时，妈妈从后院走了出来，手里端着一盘烤红薯，红薯的表皮烤得金黄，还裂开了几道口子，露出里面甜甜的薯肉。一股诱人的香味飘了过来，勾得你直咽口水。大海刚下夜班，肯定饿了，吃块红薯垫垫肚子。空肚子喝酒伤胃。妈妈把盘子放在柜台上。谢谢秀兰嫂子。李大海叔叔也不客气，拿起一块红薯就啃了起来，烫得他直咧嘴，却还是舍不得放下。好吃。秀兰嫂子，你烤的红薯就是香，比你自己烤的好吃多了。爸爸把装满白酒的酒瓶递给他，笑着说：“慢点吃，别烫着。今天厂里忙吗？”“忙。今天机器有点故障，多加了1个小时的班，可把你累坏了。”李大海叔叔一边吃红薯，一边跟爸爸聊厂里的事。不过还好，修好了，不然明天就得停工了。赵师傅，多亏你这儿还开着门，要是你这儿关了门，你今晚就得冻得睡不着觉了。应该的，你们值班就是为了街坊们有急事能买到东西。爸爸说，你这酒是自己喝还是给别人带的？自己喝，自己喝。李大海叔叔掏出钱递给爸爸，赵师傅，酒钱给你。爸爸接过钱，找给他零钱。李大海叔叔吃完红薯，拿起酒瓶跟爸爸道别。赵师傅，秀兰嫂子，你先走了，谢谢你们的红薯。慢走啊，大海，路上小心点，别再摔跤了。爸爸叮嘱道。知道了。李大海叔叔的声音越来越远，很快就消失在门外。李大海叔叔走后，你实在忍不住了，跑到妈妈身边，拉了拉她的衣角。妈，你也想吃红薯？妈妈笑着摸了摸妮妮的头，从盘子里拿起一块不大不小的红薯，吹了吹递到你手里，小心烫。你接过红薯，热乎乎的温度从手心传过来，暖得你手心发麻。你先凑到鼻子前闻了闻，
一股甜甜的香味钻进鼻子里，让人直流口水。你小心翼翼地咬了一小口，红薯的外皮有点焦脆，里面的薯肉软软糯糯的，甜丝丝的，一点都不噎人，好吃极了。你3口2口就把红薯吃完了，连手指上沾的红薯渣都舔干净了。妈妈看着你贪吃的样子，笑了。慢点吃，没人跟你抢。还有呢，不够再给你拿。你摇摇头，够了妈，真好吃。爸爸也笑着说，你这孩子就爱吃你妈烤的红薯。你回到八仙桌前，继续写你的算术题。刚写了一会儿，门口又传来了敲门声。这次的敲门声很轻，嘟嘟嘟的，像是怕吵醒谁。爸爸站起来，开门一看，是王启山大爷。他72岁了，是退休的小学语文老师，全镇唯一的文化人，戴一副黑框老花镜，镜腿用胶布缠着怕断，穿一件藏青色中山装，扣子扣得严严实实，兜里总揣着一本翻旧的新华字典。王大爷戴着黑框老花镜，穿一件藏青色中山装，手里拄着拐杖，头发上落着点雪。启山大爷，您怎么来了？这么晚了还冒着雪出来？爸爸赶紧把他扶进来。你来买份今晚的晚报，白天有事没来得及买。王大爷的声音慢悠悠的，带着点老年人的沙哑。您快进屋暖和暖和，您给您拿报纸。爸爸扶着王大爷坐在八仙桌旁的椅子上，然后从柜台里拿出一份《人民日报》递给他。王大爷接过报纸，从兜里掏出钱递给爸爸。给你钱，建国。大爷，您客气了。爸爸接过钱，又给王大爷倒了一杯热水。王大爷喝了口热水，看向你，看到你在写作业，就问：小勇在写作业呢？写的什么题啊？让大爷看看。你把你的算术本递给他。王大爷推了推眼镜，仔细地看了起来，时不时点点头。过了一会儿，他指着其中一道题说：小勇，这道题你算错了，应该是这样算的。他拿起你的铅笔，在草稿纸上一步步地给你讲解，讲得特别清楚，你一下子就明白了。谢谢王大爷。你接过算术本，赶紧把错题改了过来。不用谢，小勇真聪明，一点就通。王大爷笑着说，以后有不会的题就来问大爷，大爷教你。你使劲点头。王大爷又跟爸爸聊了会儿天，问了几个报纸上的字，爸爸都一一告诉了他。聊了大概10分钟，王大爷站起来：建国，秀兰，你先走了，不耽误你们值班了。对了，小勇，明天下午来你家，你教你写毛笔字，过年给供销社写副春联贴贴。好嘞，谢谢王大爷。你高兴地答应着。爸爸说：大爷，你送您回去吧，外面雪大路滑。不用，你自己能走，你忙你的。王大爷摆摆手，拄着拐杖慢慢走了出去。爸爸一直把他送到门口，看着他安全地走进隔壁的胡同，才关上木门。王大爷走后，你终于把算术题都写完了。你把算术本和铅笔盒收起来，跑到柜台前，趴在玻璃上看着里面的糖果。柜台里的糖果真多，大白兔奶糖穿着白色的糖纸，上面印着红色的兔子。水果硬糖穿着五彩的糖纸，阳光照在上面，五颜六色的，特别好看。还有动物形状的饼干，有小熊的、小兔子的，看着就想吃。爸爸看出了你的心思，从柜台里拿出一颗大白兔奶糖，剥开糖纸递给你，吃吧，就1颗，吃多了牙疼。你接过奶糖，放进嘴里，一股甜甜的奶香味立刻在嘴里散开，好吃极了。你含着奶糖又跑到布匹去看妈妈整理毛线。妈妈正在把各种颜色的毛线团叠得整整齐齐的，有红色的、蓝色的、黄色的，五颜六色的，
像一堆小皮球。妈，你在叠毛线啊？你问。是啊，这些毛线都是街坊们用来织毛衣的。快过年了，买毛线的人多，你整理一下，方便大家挑选。妈妈说。就在这时，门口又传来了敲门声。这次是刘桂英婶子，她36岁，是镇上磨坊的老板娘，体型微胖，脸上总是红扑扑的，穿一件碎花棉袄，手上常年沾着点面粉。刚磨完面就来供销社是常事，性格爽朗，爱说爱笑，每次来都能把供销社的气氛带动起来。刘婶穿一件碎花棉袄，手上沾着点面粉，一进门就笑着说：“秀兰妹子，建国兄弟，你们这儿还开着门呢，太好了！你来买1斤煤油，家里的煤油灯没油了，晚上还要给孩子缝衣服。”他的嗓门亮堂堂的，一下子就把供销社的气氛带动起来了。刘婶，快进来暖和暖和。妈妈笑着说：“刚磨完面，手上还沾着面粉呢。”可不是嘛，刚把最后一袋面磨完，就赶紧过来了。刘婶搓了搓手，今晚得把孩子的棉袄缝好，不然明天孩子就没衣服穿了。爸爸从柜台里拿出一个煤油桶，给刘婶打了1斤煤油，倒进他带来的瓶子里。刘婶接过瓶子，掏出钱递给爸爸，然后走到妈妈身边，拿起一团红色的毛线，问：“秀兰妹子，你看这红色的毛线怎么样？你想给你家丫头织一件毛衣，过年穿。这红色的毛线好，颜色正，质量也不错，织出来肯定好看。”妈妈说：“你想织什么花样？你教你。你想织个雪花的花样，你会吗？”刘婶问。会。你明天把织雪花花样的针法画给你，你过来拿。妈妈说。太好了，谢谢秀兰妹子。刘婶高兴地说：“那你明天就过来找你。”刘婶又跟妈妈聊了会儿家常，说些镇上的新鲜事。东头老王家的母猪下了8个小猪崽，个个壮实，还有西头栓柱家的孩子考上县里的中学了，这可是咱镇今年头一个，说得绘声绘色。你在旁边听着，觉得特别有意思。聊了大概20分钟，刘婶才拿起煤油瓶，跟你们道别。建国兄弟，秀兰妹子，你先走了，明天再来找你学织毛衣。对了，你磨了点新面，明早给你们送点过来。不用不用，你留着自己吃。爸爸和妈妈齐声说。刘婶走后，外面的雪还在下，却再也没有人来敲门了。镇上彻底安静了下来，连狗吠声都听不到了。你看了看墙上的挂钟，已经快9点了。这挂钟是老式的，钟摆左右晃动，发出滴答滴答的声音，在安静的供销社里格外清晰。爸爸从货架上拿出几沓春联和年画，开始整理。快过年了，这些年货得摆整齐点，明早街坊们就该来买了。你凑过去看，有印着福字的，有印着胖娃娃抱鱼的，还有印着孙悟空的年画，看得你眼花缭乱。爸爸开始关板，就是把一块块褐红色的木板插进门窗外的草里。这些木板都是实木的，沉甸甸的，爸爸搬起来有点费劲。你想过去帮忙，爸爸却摆摆手：“小勇，不用你帮忙，你站远点，小心砸到你。对了，你同学二柱子是不是总来找你玩？他家里条件不好，穿的是他哥哥的旧棉袄。下次他来，你拿块水果糖给你们分着吃。二柱子跟你同班，住在供销社隔壁胡同，总拖着2条清水鼻涕，手里永远攥着烟盒折的元宝，性格憨厚，就跟你放得开。”你点点头，知道了吧？看着爸爸把一块块木板插进草里，哐当哐当几声，就把供销社严严实实地关了起来，挡住了外面的寒风和雪花。关完板，爸爸检查了一遍煤球炉子，把炉火拨得暗了一点，防止晚上煤气太重。然后他牵着你的手，
妈妈拿着你的算术本和铅笔盒，你们一起向后院的宿舍走去。宿舍就在供销社的后面，穿过一个小小的天井就能到。天井里积着一层薄雪，踩上去咯吱咯吱的响，月光洒在雪上，泛着淡淡的清辉，把你们的影子拉得长长的。宿舍不大，却收拾得干干净净的。靠墙放着一张双人床，是爸爸和妈妈睡的，旁边放着一张小床，是你睡的。墙上挂着你得的3好学生奖状，还有妈妈绣的梅花手帕，手帕上的梅花绣得栩栩如生，像真的一样。桌子上放着一个收音机，是老式的，黑色的外壳，上面有几个旋钮，能收到好几个电台。爸爸最爱听评书，妈妈则喜欢听豫剧。妈妈把你的被窝铺好，被子里有股暖暖的阳光味，是她白天刚晒过的。你脱掉棉猴和棉袄，钻进被窝里，立刻被温暖包裹住了，舒服的你直哼哼。妈妈坐在床边，给你掖了掖被角，轻轻拍着你的背，嘴里哼着淡淡的童谣，是你从小听到大的调子。爸爸坐在桌子旁，打开收音机，调到了播放豫剧的频道，然后拿起今天的报纸，慢慢看了起来。收音机里的豫剧声不大，调得很低，像轻轻的摇篮曲。你躺在床上，能听到外面屋檐下冰凌融化滴水的滴答滴答声，还有雪花落在屋顶上的簌簌声。心里想着今天发生的事。张奶奶抱着小宝来买罐头时着急的样子，李大海叔叔吃红薯时烫得咧嘴的模样，王大爷教你做算术题时认真的神情，刘婶跟妈妈聊家常时爽朗的笑声，还想着明天要跟二柱子去玩拍元宝，不知道二柱子有没有新攒的烟盒。你又想起了供销社里的味道，酱油的咸香，糖果的甜腻，还有煤球炉子的烟火气。这些味道缠在一起，像妈妈织的毛线团，紧紧裹着你的心，让人安心。想着想着，你的眼皮越来越沉，呼吸也变得越来越平缓。妈妈轻轻关掉了收音机，屋里只剩下爸爸翻报纸的轻微声响，还有窗外雪落的声音，爸爸的声音，妈妈的气息，被窝里的阳光味，还有窗外温柔的雪声，像一张温暖的网，把你紧紧包裹住。在这满满的温暖和安全感里，你迷迷糊糊地睡着了。梦里，你还是趴在供销社的文具柜台前，鼻尖贴着玻璃，使劲闻着草莓味橡皮的甜香。爸爸在柜台后面拨算盘，噼里啪啦的声音清脆又好听。妈妈在旁边整理毛线，红色的毛线在她手里来回穿梭，很快就织出了一朵小花。张奶奶、李大海叔叔、王大爷、刘婶都来了，二柱子也拿着元宝来找你玩。你们围着煤球炉子，吃着热乎乎的烤红薯，聊着天。供销社里的灯亮堂堂的，温暖极了，连飘进来的雪花都带着甜甜的味道。第2章，筹备年货，街巷起年味。你是被窗外的鸡叫声吵醒的，睁开眼，天已经亮透了，阳光透过结着薄冰花的窗户洒进来，落在被子上，暖融融的，把昨晚的寒气都驱散了。妈妈已经起来了，厨房方向传来柴火燃烧的噼啪声，还有玉米粥翻滚的咕嘟声，香味顺着门缝飘进来，勾得你肚子咕咕叫。小勇，醒了就起来穿衣服，粥快凉了。妈妈的声音从厨房传来，你赶紧爬起来，穿上棉袄棉裤，又套上妈妈织的红毛衣，跑到厨房门口。妈妈正站在小灶台前忙活，灶台上放着一碗咸菜，还有几个刚煮好的鸡蛋冒着热气。爸呢？你问。你爸去进年货了，今天要进一大批过年的货。
有大白兔奶糖、水果罐头，还有年画和春联呢。妈妈一边盛粥一边说：“你跑到天井里，雪已经停了，阳光洒在积雪上，反射出耀眼的光，晃得你眼睛都有点睁不开。天井里的雪被妈妈扫出了一条小路，踩上去咯吱咯吱响。不远处的主街上已经有了零星的脚步声和说话声，比昨晚热闹多了。快过年了，街坊们都开始忙活起来了。刚喝完一碗玉米粥，就听到供销社前厅传来爸爸的声音：“小勇，快来帮忙！”你赶紧跑过去，只见爸爸正和送货师傅一起把一捆捆的货物搬进来。送货师傅是个40多岁的汉子，穿着军绿色的大衣，脸上冻得通红，额头上却冒着汗。这是你家小子，真精神。送货师傅笑着跟爸爸说：“是啊，跟着来凑凑热闹。”爸爸一边搬货一边应着。你凑过去看，货物可真多，有一箱箱的大白兔奶糖、水果硬糖，还有橘子罐头、桃子罐头，有一沓沓的年画，印着胖娃娃抱鱼、孙悟空3打白骨精、穆桂英挂帅，颜色鲜艳的黄眼，还有一卷卷的红纸和写好的春联，墨香混着纸张的清香扑面而来。另外还有一些干货，比如花生、瓜子、红枣，用粗布袋子装着，沉甸甸的。这些都是紧俏货，年前就这一批了。送货师傅擦了擦汗，跟爸爸说：“尤其是大白兔奶糖和水果罐头，好多地方都抢着要，你特意给你留了不少。”爸爸笑着道谢：“多亏你了，老李，不然街坊们过年都买不上好东西了。”两人又忙活了半个多小时，才把所有货物都搬进来。送货师傅喝了杯热水，就匆匆走了，还要去下一个镇子送货。接下来就是整理年货了，这可是个大工程。爸爸负责整理副食区和糖果区，妈妈整理布匹区和日用品区，你也来帮忙，负责把年画和春联摆整齐。爸爸先把糖果箱子打开，大白兔奶糖穿着雪白的糖纸，上面印着红色的兔子，一个个圆滚滚的，看着就好吃。水果硬糖的糖纸五颜六色的，有红的、黄的、绿的，像一堆小彩虹。爸爸把它们分门别类地放进玻璃柜台里，摆得整整齐齐的。过年的糖果得摆得显眼点，孩子们来了一眼就能看到。爸爸一边摆一边跟你说：“你点点头，拿起一沓年画，走到供销社的墙根下，一张张展开。这张印着胖娃娃光着屁股抱着一条大鲤鱼，寓意年年有余。那张印着孙悟空手里拿着金箍棒，威风凛凛。还有一张印着红灯笼和鞭炮，看着就有过年的气氛。你把它们按大小排好，用图钉固定在墙上，瞬间就把供销社装点得有了年味。刚整理了一半，就有街坊来买东西了。第一个来的是张奶奶，她牵着小宝，小宝的烧已经退了，精神好了很多，穿着一件小小的棉袄，看到你还笑着喊了声小勇哥哥。建国、秀兰，你来买2张年画，再买点花生瓜子，过年招待客人。张奶奶笑着说。爸爸赶紧迎上去：“张婶，小宝好点了，快进屋暖和暖和。”妈妈从柜台里拿出一把花生和一把瓜子，用报纸包好，递给张奶奶：“这些您先拿着尝尝，好吃再买。”张奶奶接过花生瓜子，又走到年画前，挑了一张胖娃娃抱鱼的。这张好看，寓意好，贴在堂屋里，看着就喜庆。张婶，这年画给您算便宜点，还有这花生瓜子，都是刚进的新货，香得很。爸爸说。张奶奶从兜里掏出钱，递给爸爸，又从兜里摸出一块水果糖，塞到你手里。小勇，给你吃，谢谢你昨天帮你开门。你接过糖，说了声谢谢张奶奶，心里暖暖的。张奶奶刚走，
刘婶就来了，他手里提着一个布袋子，一进门就大声说：“建国兄弟，秀兰妹子，你来买斤毛线，再要点棉花，给你家丫头做件新棉袄，过年穿。”他看到墙上的年画，眼睛一亮：“哟，这年画真好看，你也得买2张，贴在你家磨坊里，沾沾喜气。”妈妈拉着刘婶走到布匹去，给她挑了一团红色的毛线。这红色的毛线质量好，颜色正，织出来的棉袄肯定好看。棉花也是新弹的，蓬松的很，保暖。刘婶拿起毛线摸了摸，好，就这个。秀兰妹子，你再给你画个雪花花样，你下午就开始织。妈妈点点头，行，你这就给你画。刘婶挑了2张年画，一张印着穆桂英挂帅，一张印着红灯笼。付了钱，又跟妈妈聊了几句家常。你家那口子昨天去镇上买了点猪肉，准备灌香肠，过2天灌好了，给你们送点尝尝。妈妈连忙说：“不用不用，你留着自己吃。”刘婶笑着说：“客气啥，都是邻居。”说完，提着东西走了。一上午，供销社里就没断过人，街坊们络绎不绝地来买年货，有来买糖果的孩子，拉着大人的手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玻璃柜台里的大白兔奶糖；有来买年画春联的老人，仔细挑选着，嘴里念叨着寓意；有来买毛线、棉花做新衣服的媳妇们，围在布匹区，跟妈妈讨教织毛衣的花样；还有来买散装白酒、酱油醋的汉子们，跟爸爸聊着天。李大海叔叔也来了，他刚下夜班，眼睛里带着点疲惫，却还是乐呵呵的。赵师傅，给你打1斤散装白酒，再买2挂鞭炮，过年热闹热闹。爸爸给他打了酒，又从货架上拿出2挂鞭炮。这鞭炮是刚进的，响得很，你小心点放。李大海接过酒和鞭炮，付了钱，又拿起柜台里的一颗水果糖，剥开糖纸放进嘴里。甜。赵师傅，秀兰嫂子，你先走了，过2天厂里发了福利，给你们送点过来。忙到中午，街坊们才渐渐少了。爸爸和妈妈都累得满头大汗。妈妈拿出毛巾给爸爸擦了擦汗，又给你擦了擦。歇会儿吧，你去做饭。妈妈说，中午你们吃的是面条，妈妈握了2个荷包蛋，给你和爸爸各放了1个。面条热乎乎的，吃下去浑身都舒服。吃完饭，爸爸坐在椅子上歇着，你帮妈妈收拾碗筷。这时，王大爷来了，他手里拿着一本新华字典，还有1张红纸。小勇，昨天跟你说的写春联，现在有空吗？你高兴地跳起来，有空。王大爷，你早就准备好了。爸爸赶紧起身，给王大爷搬了把椅子，又拿出笔墨。起身，大爷，您坐，笔墨都在这儿。王大爷坐在八仙桌前，把红纸铺开，拿起毛笔，蘸了蘸墨，先在废纸上练了练手。写春联讲究的是工整有力，还要有好寓意。王大爷一边写，一边跟你说：“今天你教你写新年纳余庆，佳节号长春。”这副春联寓意，这新的一年有多余的喜庆，美好的节日像春天一样长久。王大爷握着你的手，一笔一画地教你写，毛笔在红纸上划过，留下黑色的字迹。虽然你写的字歪歪扭扭的，不如王大爷写的好看，但你还是很开心。爸爸在一旁看着，笑着说：“你们小勇写的不错，有进步。”妈妈也走过来，拿起你写的春联，仔细看了看，真好看。等晾干了，就贴在供销社的门上。写了几副春联，王大爷又教你写福字。福字可以倒着贴，寓意福到了。王大爷说：“你学着王大爷的样子，写了几个福字，有的大，有的小，有的歪，有的正，却都充满了童趣。
王大爷把你写的福字晾干递给你。小勇，这些福字你拿回家，贴在自己家的门上，再给街坊们送几个，让大家都沾沾喜气。你接过福字，高兴极了，小心翼翼地放在桌子上。这时，二柱子来找你玩了，他手里攥着好几张新的烟盒元宝，看到你兴奋地喊：“小勇，你们去玩拍元宝吧！”你看了看爸爸和妈妈，爸爸笑着说：“去吧，别跑太远，注意安全。”你和二柱子跑到供销社门口的空地上，雪已经被踩实了，有点滑。你们蹲在地上开始玩拍元宝。二柱子先出，他把一张元宝放在地上，拿起自己的元宝使劲一拍，啪的一声，地上的元宝翻了过来。你赢了！二柱子高兴地跳起来。你也不甘示弱，拿出自己最后的一张元宝，轻轻一拍，也把二柱子的元宝拍翻了。你们玩得正开心，就看到几个孩子围了过来，都想跟你们一起玩。二柱子很大方地说：“好啊，你们一起玩，人多更热闹。”孩子们围在一起，蹲在雪地上拍着元宝，笑声传遍了整条街。阳光暖暖的，洒在你们身上，一点都不觉得冷。玩了大概1个小时，妈妈喊你回去。小勇，回来喝口水，别玩太累了。你和二柱子跟其他孩子道别，跑回了供销社。妈妈递给你一杯热水，你一饮而尽，又拿起一块烤红薯啃了起来。二柱子站在旁边，看着你吃，有点不好意思。爸爸看出了他的心思，从柜台里拿出一块大白兔奶糖，递给二柱子。柱子，吃块糖。二柱子接过糖，小声说了句：“谢谢赵叔叔。”剥开糖纸，放进嘴里，脸上露出了甜甜的笑容。下午，供销社里又热闹起来了。有个陌生的阿姨来买抵去粮布，手里攥着几张皱巴巴的布票。赵师傅能给你扯3尺抵去粮吗？你想给孩子做件新衬衫过年穿。爸爸赶紧说：“有，你要啥颜色的？浅蓝色的好看，适合孩子穿。”阿姨点点头，浅蓝色的好。爸爸拿起剪刀，在抵去粮布上比量好，咔嚓一声剪下去，动作干脆利落，又用纸绳把布捆得结实又好看。阿姨递过布票和钱，连声道谢：“谢谢你，赵师傅。这布票很难弄，多亏你这儿有货。”爸爸笑着说：“应该的，快过年了，给孩子做新衣服要紧。”阿姨拿着布高高兴兴地走了。你问爸爸：“爸，为什么买抵去粮布要布票啊？”爸爸说：“现在物资还不太丰富，很多东西都要凭票购买，比如布票、粮票、邮票。以后日子好了，就不用票了。”你似懂非懂的点点头。傍晚的时候，爸爸把你写的春联贴在了供销社的门上。红色的春联在夕阳的照耀下格外鲜艳。街坊们路过都夸你写得好。小勇真厉害，小小年纪就会写春联了，长大了肯定有出息。你听了心里美滋滋的。天黑了，爸爸又开始关板。你帮着爸爸钉木板，虽然你力气小，递不动大的，但爸爸还是很高兴。你们小勇长大了，能帮爸爸干活了。关完板，爸爸检查了一遍煤球炉子，你们就回宿舍休息了。躺在床上，你听着窗外的风声，心里想着今天的事，整理年货的忙碌，写春联的快乐，和二柱子玩拍元宝的开心，还有街坊们脸上的笑容。你知道，过年越来越近了，供销社里的年味也越来越浓了。这种味道是甜的，是暖的，是让人安心的。第3章，暖光团圆，岁月藏温情。离春节越来越近了，镇上的年味也越来越浓了。主街上挂起了红灯笼，家家户户都在贴春联、贴年画，空气中弥漫着鞭炮的硝烟味，蒸馒头的麦香味。
还有糖果的甜香味儿。供销社里更是热闹非凡，每天都挤满了买年货的街坊。爸爸和妈妈忙得脚不沾地，你也跟着帮忙递东西、找钱。虽然累，却很开心。除夕前一天，爸爸和妈妈早早的就起来了，开始准备过年的东西。妈妈要蒸馒头、炸油饼，还要准备年夜饭的食材。爸爸要去镇上的菜市场买猪肉、鱼、蔬菜，还要给你和妈妈买新衣服。小勇，你在家看着供销社，你和你爸去买东西，很快就回来。妈妈一边系围裙，一边跟你说。你点点头，放心吧，妈，你会看好的。爸爸妈妈走后，你坐在柜台后面，学着爸爸的样子整理着货物。不一会儿，张奶奶来了，她手里拿着一个布袋子。小勇，你爸妈呢？你来买2斤饺子粉，过年包饺子。张奶奶，你爸妈去买东西了，您稍等一下，您给您拿。你站起来，走到粮食区，拿起一个布袋子，舀了2斤饺子粉，用秤称好，递给张奶奶。小勇真能干，都会帮爸妈干活了。张奶奶笑着说，递给你钱。你接过钱，放进抽屉里，又给张奶奶找了零钱。张奶奶刚走，李大海叔叔就来了，他手里提着一个军绿色的布包，里面装着厂里发的福利。小勇，给你爸妈送点福利，有猪肉和带鱼，过年吃。你接过布包，连忙说：“谢谢李叔叔。”李大海摸了摸你的头，不用谢。你爸妈呢？去买东西了。你说，那你先走了，祝你新年快乐。李大海笑着说，转身走了。大概1个小时后，爸爸妈妈回来了，手里提着大包小包的东西。爸爸手里拿着2件新衣服，一件是给你的，蓝色的卡其布上衣，上面印着小老虎的图案；一件是给妈妈的，红色的灯芯绒上衣，好看极了。妈妈手里提着猪肉、鱼、蔬菜，还有一大袋水果。小勇，看爸爸给你买的新衣服。爸爸把新衣服递给你，你接过衣服，高兴地跳了起来，赶紧穿在身上，不大不小，正合适，真好看，谢谢爸。你抱着爸爸的胳膊，撒娇地说。中午，妈妈开始蒸馒头，她把面粉倒进盆里，加入酵母，用温水和面，然后把面团放在温暖的地方发酵。发酵好的面团蓬松得很，妈妈把它揉匀，做成一个个圆圆的馒头，放进蒸笼里。不一会儿，蒸笼里就冒出了热气，麦香味飘满了整个供销社。你守在蒸笼旁边，等着馒头蒸熟，口水都快流出来了。馒头蒸熟了，妈妈掀开蒸笼盖，一股热气扑面而来，馒头白白胖胖的，像一个个小胖子。你拿起一个刚蒸好的馒头，咬了一口，软软糯糯的，带着淡淡的麦香味，好吃极了。妈妈又炸了油饼，金黄酥脆，香味十足。你和爸爸一边吃着馒头和油饼，一边看着妈妈忙碌，心里暖暖的。下午，你们开始贴春联和年画。爸爸把你写的春联贴在供销社的大门上，又把你写的福字倒贴在门上，笑着说：“福到了。”妈妈把年画贴在宿舍的墙上，有胖娃娃抱鱼的，有孙悟空的，还有红灯笼的，一下子就把宿舍装点得喜气洋洋的。你也跟着帮忙递胶水、敷年画，忙得不亦乐乎。除夕晚上，你们一家3口围坐在桌子旁，吃着年夜饭。桌子上摆满了好吃的，有红烧肉、红烧鱼、炒青菜、炸油饼，还有妈妈包的饺子，里面包着硬币。谁吃到硬币，就预示着新的一年会有好运气。小勇，多吃点，争取吃到硬币。妈妈给你夹了一个饺子，笑着说。你点点头，大口大口地吃了起来。吃到一半，你突然咬到一个硬东西，吐出来一看，是一枚硬币。
你吃到硬币了！你吃到硬币了！你高兴地跳起来。爸爸和妈妈都笑了。你们小勇真幸运，新的一年肯定会顺顺利利的。吃完年夜饭，爸爸打开收音机，里面正在播放春节联欢晚会的节目，有唱歌的、跳舞的，还有小品相声，热闹极了。你们坐在椅子上，一边听收音机，一边聊天，其乐融融。午夜12点，外面传来了鞭炮声，此起彼伏，响彻整个小镇。爸爸也拿出早就准备好的鞭炮，走到门口点燃。噼里啪啦的鞭炮声响起，红色的鞭炮纸屑落了一地，像铺了一层红地毯。你和妈妈站在门口，看着漫天的烟花，心里充满了幸福。大年初一早上，你早早的就起来了，穿上新衣服，给爸爸和妈妈拜年。爸爸新年快乐，妈妈新年快乐。爸爸和妈妈笑着递给你一个红包。小勇，新年快乐，祝你身体健康，学习进步。你接过红包，高兴地说：谢谢爸爸，谢谢妈妈。吃完早饭，你和爸爸去给街坊们拜年。你们先去了张奶奶家，张奶奶给你塞了一把糖果。小勇，新年快乐，长高高。然后去了王大爷家，王大爷给你讲了新年的习俗，还教你写了几个毛笔字。接着又去了刘婶家、李大海叔叔家，每一家都热情地招呼你们，给你递糖塞瓜子。刘婶还把刚炸好的油饼塞给你一大块，烫得你手心发热。李大海叔叔则从兜里摸出一个崭新的弹弓，笑着递给你。小勇，新年礼物，拿去跟小伙伴们玩。你把弹弓紧紧攥在手里，心里甜滋滋的。拜完年回到供销社，妈妈已经把煮好的饺子端上了桌，热气腾腾的饺子里藏着妈妈包的硬币，也藏着满满的爱。你咬开一个饺子，鲜美的汤汁在嘴里散开，暖得你心口发烫。这时，二柱子带着他攒的新元宝来找你，身后还跟着几个小伙伴，大家手里都拿着糖果，笑着跑进供销社。爸爸从柜台里拿出几挂小鞭炮，带着你们跑到门口空地上点燃。噼里啪啦的声响里是孩子们的欢呼雀跃。妈妈站在门口笑着招手，阳光洒在她的脸上，温柔极了。供销社的门窗敞开着，里面飘出糖果的甜香，饭菜的鲜香，和街坊们陆续来串门的谈笑声混在一起，成了新年里最动听的声音。你看着眼前的一切，爸爸忙碌却温和的身影，妈妈眼角藏不住的笑意，街坊们脸上真挚的笑容，还有和小伙伴们奔跑的快乐。你忽然明白，这冬夜供销社的暖光，不仅照亮了黑沉沉的雪夜，更照亮了岁月里的温情与团圆。往后的日子里，无论走多远，这暖光，这味道，这满满的爱，都会一直藏在你心里，成为最珍贵的回忆，陪着你走过每一个寒冬，迎来每一个温暖的春天。